What? We're bad guys. It's what we do. 哟，Hello，欢迎来到至高的收场。随着最近电影《猛禽小队：小丑女大解放》的上映，所以今天我们要带来的是旧物开箱，由 Hot Toys 所出的小丑女 Harley Quinn， 此为自杀突击队里面的版本，当初的入手价为台币6900元。我们可以看到外盒设计非常的少女，而且华丽，这种糖果般的少女风格真的非常有特色。那我们就来开箱吧。在里面盒绘的部分也是沿用外盒的设计，虽然内容物方面不算特别的丰富，但也是诚意十足。总共给了4组手掌，加上2组手环，还有一对左轮手枪的子弹。地台在设计上是走一个比较简约的风格，本体的重量比想象中还要来得轻，而且头雕的制作真的非常的优秀。从眼球中瞳孔的表现到牙齿甚至舌头的质感都非常的写实。这只小丑女的面相可以说是在 Hot Toys 中数1数2优秀的，模型拍起来跟电影中剧照相比也丝毫不逊色。唯一比较可惜的一点就是没有其他可以替换的头雕，所以你就只能看着她的嘴巴一直都是打开的状态。还有就是头上的双马尾是使用小型的球形关节来做连接，但我左边的头发卡准异常的松弛，只要碰到就会掉下来，算是我这只小丑女比较严重的瑕疵。另外就是身体的关节都非常的紧，在替换手掌的同时，也可能会造成可动关节一起被拔下来的状况，所以我也是尽量避免拔手掌的次数。在配件之中最吸睛的莫过于手上的球棒，不论是球棒上的木纹还有上面的涂鸦，在制作上都非常的精细。另外左轮手枪方面也是非常的还原出电影中的样子，加上转轮上面还印有着 Love 跟 Hate 的字样，而且还是可以旋转的哦。只是备用的子弹要装到身上的弹夹带并不怎么好装，我这支硬塞也只能勉强塞进一半而已，因为会怕把弹夹带给撑坏，所以之后我也就没有再装了。还有就是脚部的网袜是可以伸缩的橡胶材质，所以在关节弯曲的时候，网袜也会跟着被拉伸，但我是不建议摆出大动作或是经常弯曲把玩，以免日后造成弹性疲乏。另外还有一个缺点就是大腿的刺青，因为橡胶网袜的关系，所以不是像电影中一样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刺青的轮廓。在所有的配件之中，我最爱的绝对是那件刺绣外套，不管是衣服的质感还是精美的刺绣，仿佛都能以假乱真。整体来说，这只小丑女在可动度方面并不出色，所以没有办法摆出太多的动作，但在细节方面水准是非常高的，包含身上的衣服跟配件。唯一只有手掌，因为是软胶零件，所以在做工上有一定的难度，因此看起来比较阳春。但光是看在这尊头雕的份上，就非常值得收藏了。另外就是小丑女大解放的版本也开始预购了，我是觉得这只看起来比较普通，不过有兴趣的朋友也可以考虑购入哦。那今天的开箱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今天影片的朋友，也别忘了按下小铃铛并订阅我哦，还有点击下面的链接追踪我们的 Facebook 跟 Instagram 来获得第一手的公仔预购资讯哦。最后记得把影片看完哟。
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还有追踪我们的 Facebook 跟 Instagram。未来有希望开箱什么玩具，也欢迎在底下留言。那我们下次见，See you。